当然，他们也获得了自己想要的东西。光明祖符和第7座原始法身皆是被灵动和沐尘带了回来。现在有时候想起来，他们都非常的有心计。在那无量神界的原始山，虽然已经被遗弃，没有神器居住，可是在此前，他们进入其中时，便是感应到其中毕竟有着诸多残魂陨落其中。只不过他们也是运气较好，没有将其他残魂发现，不然的话，灵动沐尘这一次怕是凶多吉少了。在他们伤势恢复差不多时，二人又是找了个时间，开始分析原始山的一系列信息。因为从他们的进入其中后，一切都非常的诡异，不管哪里都有着残魂在四处游走，那里仿佛是地狱一般，但那里又不是地狱。也就是如此，他们才觉得十分诡异。无量神界虽然不是3大神界之首，但其中的危险指数的确比诸神万界要高了很多。五欲天神君说的没有错，无量神界仿佛被一层薄膜覆盖，充满着神秘之感。如今灵动和沐尘在五欲天中的声望也是越来越响亮。有人传他们二位是五欲天的弟子，也有人说他们二人都抱上了五欲天神君的大腿。不少神使也都开始羡慕起灵动和沐尘二人的机遇，他们实在太幸运了，才来神器联盟不久就攀上高枝，让他们嫉妒不已。甚至有些神使暗地里使坏，想要打压灵动和沐尘，可不料却被他们发现，使得想要暗地里使坏的神使被处罚。在神器联盟之中，虽然实力为尊，可是有时候拥有神权，那么也是一件美事。而现在灵动和沐尘在五欲天如此令人忌惮和羡慕，不是他们的实力有多强，而是他们的神权比他们还要高一些。这些权势都是五欲天神棍寄予他们的。灵动和沐尘可以说在神器联盟之中一路畅通无阻，只要有人敢欺压到他们的头上，基本下场都是相当的严重。然而就在他们二人气势在五欲天中极其火热时，他们却收到了来自大御天天龙神君的召见。对于天龙神君，他们也不是了解很透彻，毕竟4御天他们都没有摸索透彻，更不要说是大御天了。要知道，大御天乃是9御天神阁中的最顶层，也是9御天神阁中资源底蕴最雄厚的存在。而他们被那大御天的天龙神君亲自召见，也知道对方有什么企图。传闻大御天的天龙神君实力深不可测，怕是已经达到高阶天位神，甚至是巅峰天位神。如此强大的存在，他们为何要召见他们前去大御天？这让的灵动和沐尘百思不得其解。不过既然是大御天神君的亲自召见，他们就算神权再高，也没有大御天神君高。毕竟后者乃是站在整个9御天神阁的最顶层，所有的神权在他眼里都不过事儿。但是灵动和沐尘二人在去大御天之前，将天龙神君召见他们的事情也汇报给了五御天的江陵神君。你们被天龙大神君召见，在五御天中一座最豪华雄伟的宫殿中，3道身影坐在椅子上，他们正是灵动、沐尘以及五御天的江陵神君。此时在听说灵动和沐尘被天龙大神君召见的消息，也让他都感到吃惊。按理说大御天的天龙神君一般不会管其他御天的事情，更不能会特意的去召见特定之人。在江陵神君那神色不解之下，灵动在椅子的靠手上手指轻碰了几下后，沉声道：江陵神君，此事是否有什么问题？因为他也看出了江陵神君的不解之处，毕竟9御天神阁的事情对于江陵神君还是比较了解更透彻一些，所以这一次大御天神君突然对灵动和沐尘二人进行召见，肯定有什么重大事情，不然的话也不会这般亲自传达给到他们。江陵神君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喃喃道，那语气中也是透露着一丝无奈之意。问题肯定是有问题，只不过对方出自什么原因亲自召见你们2位，我就不得而知了。以前也从来没有过这样的事情发生，如今却发生在你们2人的身上，令我也想不太明白了。难道说最近我们的声势弄得有些大？难道都已经在其他更高御天都传开了不成？所以大御天神君才召见我们过去了解一些情况。沐尘也将自己的一些猜想讲了出来，毕竟他们的实力都还只是序列神，连天位神都未曾达到，进入那大御天中恐怕是危险重重。应该不至于，如果是这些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没有任何的问题，也不会因为你们的声势浩大，让天龙大神君亲自召见你们，恐怕他应该找你们有其他什么事情。江陵神君对天龙大神君也是有一定的了解，不过自然对方已经放出这个消息，那么灵动和沐尘二人必去不可，就算是江陵神君都没办法阻止，毕竟那可是9御天神阁族顶层的存在，放眼所有的御天，最不敢惹的就是大御天了。既然没有办法理由拒绝天龙大神君，那么他们也只好去旅行了。不管大御天神君召见我们过去有何事情，我们也只能照做了。那么我们先行告辞了，江陵神君。灵动和沐尘从椅子上缓缓站起，对着江陵神君拱手说道：你们这一次去大御天，一切都要小心，天龙大神君也不是一味善茬。江陵神君似乎与天龙大神君的关系也不是很好，虽然他们皆是神君级别，可是在神君级别中皆是都有着竞争的关系。好，多谢江陵神君提醒，我们会小心的。说完，灵动和沐尘二人就离开了宫殿之中，而江陵神君看着他们2人的离去，也从椅子上缓缓站起，他的目光望着灵动、沐尘消失不见的方向，一声无奈的叹气。他们2位可都是他看中的修炼者，他们的天赋也是他难得一见的奇才。本想着说好好让他们得到5御天内的磅礴资源对其修炼，
如今被那天龙大神君叫走，恐怕并不是一件好事情。而且在江陵神君的内心，总有一种不好的感觉。不过也只能祈祷灵动和沐尘二人相安无事了。离开江陵神君的宫殿后，灵动和沐尘则是来到了五欲天的一处天龙大神君指定了一个传送点。因为想要从五欲天前往大御天，那么就需要指定的传送点才能借助传送点前往大御天，不然是无法进入大御天。九御天神阁的所有成员都是无法随意进入其他御天中的，当然除了神君级别的神奇强者可以随意穿梭9个御天之间，但是灵动和沐尘目前还只是神使级别的人物，还需要借助传送点。当然可不是任何人都可以进入传送点，毕竟这里也是有着强大的看守者，为的就是防止有其他成员进入传送点前往其他御天中。灵动和沐尘二人大约花费了半天的时间才来到五欲天的传送区域，这里四面环山，在其中有着几十道传送阵，看来这神奇联盟的庞大还真是让他们惊叹不已。只是一个超级联盟神势力就拥有如此多的传送阵，也不知道这些传送阵都是通往那些地方，而每一个御天中都会有一个类似这样的传送点，每一个传送点中有着几十道传送阵。在灵动沐尘来到了这里后，也没有浪费时间，直接脚步一踏，身影原地消失，下一刻便是出现在了下方的地面上。随着灵动沐尘的出现，传送点的看守者立马围了上来，其中一位带头的看守者打量着灵动沐尘二人后，开口道：你们这是要去哪里？虽然你们是神奇联盟的成员，但也不能随意进入传送阵，除非你们有什么任务在身，或者就拿出1000万神器丹，我便让你们过去。1000万神器丹，还真是狮子大开口。就算是一些高阶药仙级别的炼药师都没有那么多数量的神器丹，对于不是炼药师的灵动和沐尘来说更是没有。我们没有那么多神器丹。灵动的声音极其的平淡，丝毫看不出他有什么变化。而一听到灵动的话，这些看守者直接立马变得一个态度，厉喝道：没有神器丹，你们来这里做什么？快给我滚回去！灵动和沐尘二人内心一笑，没想到这些看守者的实力如此之强，而他们的人品却大有问题，难怪只能在神奇联盟当个传送点的看守者。不过灵动他们也没有回怼，而是继续淡淡的说道：我是没有1000万神器丹，可是我们接到天龙大神君的召见，让我们立即前往大御天。原本以为他们听到天龙大神君会害怕，结果他们直接扑哧一笑。那为首的看守者仿佛在看一个无知的人，耻笑道：你们是哪一根葱，竟然能让大御天神君亲自召见你们？要知道他乃是9御天神阁的最顶层存在，实力更是深不可测，他为什么召见你们？你们的实力才虚猎神而已，你说是大御天神君找你谁信啊？你要找理由也找个好一点的理由嘛。那么你们是不太相信我们所说的话了？沐尘在一旁也是忍不住的轻声道：快滚吧，不要等到我们发火，不然到时候你们知道下场。为首的看守者一副目中无人，他感觉眼前的这两人就是来搞笑的，说是什么大御天神君召见他们，他妈信他个鬼！老子在五御天做看守者也有100万年，什么人没有见过？既然如此，那么我们也没有办法了，那就让你看看大御天神君的投影。灵动此话一出，直接让这些看守者感到一阵后怕。虽然他们知道灵动沐尘在装神弄鬼，可是一听到大御天神君的投影，他们的内心中有着与生俱来的害怕。那可是9御天神阁的顶层掌管者，所有的御天神君也都要听命于他。大御天的天龙大神君也是除了那位神秘阁主之外最强大的存在，如果一旦惹怒了他，那么他们的下场都不敢去想象有多么的惨痛。等一等，我让你们过去。刚刚还对着灵动沐尘二人厉喝的看守者直接认怂下来，急忙叫住，旋即他的态度也是转了360度。好了好了，可不要让我们看大御天神君的投影了。其实我早就认出你们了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段五御天有2位名气高涨的神使，一个是林动，一个是沐尘，想必你们就是2人吧？你竟然知道我们的身份，还敢阻止我们的去路，那不是更应该找打吗？沐尘一脸戏谑地看了看为首的看守者，见到后者那惧怕的模样，有些忍不住的想笑。这家伙好歹也是一名天位神，没想到不仅人品不行，就连胆子都那么小。误会误会，刚刚我们还没认出你们来，后面才隐隐感觉到你们应该就是最近名气大振的林动和沐尘2位神使了。因为在五御天之中，除了2位是序列神，其余的可都是天位神。为首的看守者立马陪笑道，生怕等下他们生气怪罪他们，那么到时候他们毕竟会被江陵神君惩罚。如今灵动沐尘与江陵神君的关系走得极近，先不说大御天神君会不会怪罪，但是江陵神君必定会怪罪他们，所以他们也只是看守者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想到这里，他们也不敢再去为难灵动和沐尘2人。林动神使，沐尘神使，这边请。那为首的看守者立马客客气气地对着他们做了一个请的姿势，然后带着灵动沐尘2人来到了前往大御天的传送阵之前。在几分钟后，那为首的看守者来到了一处巨大的传送阵面前，笑盈盈的道：林动神使，沐尘神使，我们到了。灵动和沐尘开始打量着眼前的传送阵，其中所散发出来的能量果然不凡。但是我们这五御天的传送阵只能传送到4御天，它并不能直接传送到大御天。你们进入其中后，
他会将你们传送到4玉天，然后再用4玉天的传送阵前往3玉天，再则2玉天的传送阵，才能让你们抵达大玉天。但是如果你们是去5玉天之下的玉天，那么就能够直接抵达你想要去的玉天，这也是神奇联盟的规定。那为首的看守者也不敢有什么隐瞒，如果到时候不将事情实实在在的告诉灵动牧尘二人，到时候他们怪罪下来，他们也是吃不了兜着走。灵动和牧尘当上神使后，也有对这些了解过，的确如他们所说一般，5玉天的传送阵只能进入4玉天，然后以此类推。好，知道了。灵动牧尘二人语气平淡地回答道，本来就对这些看守者没有好感，就算对方此刻态度友好，他们也不会有所改变，而且他们如今对自己如此态度，无疑不是因为忌惮5玉天的江陵神君，所以他们可不是傻，不会知晓了灵动和牧尘的身份洁癖，还要去踢惹不起的铁板。很快，灵动牧尘二人便是直接并行地走进来传送阵之中，消失在数位看守者的眼里。待得灵动牧尘走后，那为首的看守者直接擦了擦自己额头上的冷汗，刚刚要不是他机智，恐怕他们因此也会受到惨痛的代价。所以在神奇联盟，有时候不一样是实力放在第一位，神权和关系也同样非常的重要。而很明显，灵动牧尘目前就属于后者。传送阵中除了白色，看不到其他事物，而且那速度非常之快。灵动牧尘这一次前往大玉天，他们的内心中总有一种不好的感觉，但是也并没有什么办法。大玉天神君的召见可不是那么容易可以拒绝的，一旦拒绝，那么他们将会面对的是死。就算他们有着江陵神君的庇护，可是在天龙大神君眼里，其余的神君皆是蝼蚁。要知道，能够站在9玉天神阁的顶层，自然有着深不可测的强大实力。这一次大玉天神君突然召见他们，也不知是为了什么事情，但是这一切都要等到见到大玉天神君才能知晓了。接下来，灵动和牧尘二人一直都是穿梭在传送阵中，来到4玉天，再花费了一些时日，再度踏上了传送之旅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灵动和牧尘二人已经进入了2玉天的传送阵，也是他们最后的一个传送阵。而2玉天通往大玉天的传送阵比起其他的更加巨大，里面的能量更是无比的可怕，甚至其中还散发出一丝神元之气。看来越往高的玉天走，那空气中所弥漫的皆是神元之气，连传送阵中都有神元之气的存在，就足以证明大玉天中的神元之气，它是所有玉天中最浓郁、最磅礴以及最粘稠之地了。而能够生存在大玉天之中的神奇联盟成员，无一不是所谓的高阶天位神。目前高阶天位神对于灵动和牧尘二人来说，实在是太过遥远了，简直想都不敢去想。时间滴答滴答的过去了，灵动和牧尘在传送阵中急速穿梭，很快在他们的前方处有着一道光芒闪烁，顿时他们的脸色一变，因为那就是传送阵的尽头，而尽头后面就是9玉天神阁的最顶层大玉天。2道急速的流光很快的就钻进了那光芒中。待得灵动和牧尘再次出现时，他们已经站在了一处金山银山之巅，这里竟然伫立着无数座山峰，而这些山峰的颜色竟然与其他寻常的山峰不同，它们所呈现的乃是金色和银色，这简直就是金山银山一般。并且在他们出现在这金银山之巅，便是发现这里的空气中有着极其粘稠的神元之气。如果他们在大玉天修炼的话，按照估算，他们要不了多久就能够突破成为天位神，因为这里的神元之气实在是太过磅礴了，就好比直接生活在了被神元之气浸泡的世界中，每一口的呼吸都是能够感受到来自这片天地间的神元之气，顿时让他们体内的神力有着异动，开始有着提升趋势。神奇联盟果然拥有着无比丰富的神之资源，仅仅待在大玉天中，就能够让灵动和牧尘二人有着如此明显的变化，真不愧是第1等级世界的巨无霸联盟神势力。这也难怪为什么第1等级世界中会有如此多的神势力，以及一些的超神势力都想要加入这神奇联盟之中，成为他们的一员。看来换做任何一人，包括灵动和牧尘，如果他们在第1等级实际中建立了一方神势力的话，他们都想要加入神奇联盟，让自身的神势力拥有更多的神之资源，提升底蕴。这神奇联盟能够成为第1等级世界的巨无霸存在，果然是有着这样的资格。在震撼了片刻之后，灵动和牧尘的心神也恢复了正常。此时此刻，他们也真正感受到了大玉天内的可怕资源，但是这目前都不属于他们，毕竟想要留在大玉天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。但是灵动和牧尘也不是一个见到什么都会迷失方向之人，所以在镇定下来后，他们翻出之前大玉天神君给他们的信息中，确定了约定的一个地点，然后再次确认了方向后，直接催动神力，朝着他们西北方向暴掠而去。2道流光在这金山银山的上空急速掠过，在如此的美景之下，更是添加的色彩。而对于灵动和牧尘二人来说，他们并不知道，在大玉天的西北方向乃是一处极其隐秘之地，一般大玉天的成员也不是去往西北之地，因为那个地方是大玉天的禁地。当然，对于灵动牧尘二人刚来到大玉天，自然是不知道大玉天内的一些信息，他们现在只想着能够早一点见到大玉天神君，也想早点知晓这一次大玉天神君召见他们究竟是什么事情。在灵动牧尘二人的全力飞行下，整整花费了3天的时间，才抵达大玉天神君所说的那个区域地点。大玉天很大，比起5玉天不知道大了多少倍，在这两者间相比下，
大玉天内不管什么东西都远超五玉天内，简直是一个天一个地。不过在这3天的飞行中，他们也观察到了四周的环境。自他们从那金山银山开始飞行起，到现在下方依旧是连绵不断的山峰，但是却已经不是那金色银色的山峰，而是呈现出漆黑之色。在这些漆黑之色的山峰中，他们也感受到了一股极其诡异的气息。林动兄，这里似乎有些怪异。牧尘也在第一时间就发现了异样之处，这里的漆黑山脉不觉得让人看了有些胆颤。牧尘，你也感受到了，这里的气息比起刚刚金银山那边有所不一样。林动那冷静无比的双眸注视着下方那连绵不断的漆黑山脉，而且一路上这边区域反而没有任何神奇在这里出没，难道说这里是无神区？牧尘鄙夷所思，这里的环境实在是透露着一丝诡异。的确，越往这漆黑山脉深处的时候，天地间的神元之气都变得稀薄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按理说，大玉天的面积虽然极其广阔，但是也不可能会出现神元之气如此分化严重的局面。金银山脉那边能够让他们体内的神力有着暴涨的趋势，而这漆黑山脉这里竟然能够让他们体内的神力都开始有着流失之感，这两者之间的差距也太大了。林动和牧尘此时心中的那一份不好的预感越来越强烈，殊不知马上就会有一场对他们有着极为不利的事情即将发生。虽然他们二人这么想着，可是他们也必须抵达大玉天神君所说的那个地点，不然到时候他们在神器联盟可不好混了。目前只能先选择隐忍，等日后自己强大起来了，那么就另当别论了。旋即，他们也顾不得这些漆黑山脉的诡异气息，只能硬着头皮加速朝着西北方向掠去。而就在林动和牧尘全力赶去的那西北之地的某一个地方，这里同样是被漆黑的山脉环绕，不过这里的山脉比起外围的更加高耸入云，并且那些云雾也都是黑色。在这些云雾之中，有着一股让人失望的感觉，又似是可以重生的感觉。这两种感觉可以在人体内接连不断的变换着。在这黑色云雾缠绕的最高处，这里也是所有漆黑山脉的最高点，但是这里并没有所谓的阳光，只有被昏暗笼罩的一方独立空间。在这最高点处，竟然有着一座仿佛是人工建造的一处大殿。哦，不对，这不是大殿，它更像是一座巨大的监狱，仿佛这里是审判犯人的地方。而就在此刻，这里幽暗的气氛被虚空上的2道流光打破，那流光飞快地掠进地面，最后那2道身影则是出现在了这座巨大的监狱门前。林动和牧尘也是被眼前的画面给震惊了一下，这画风明显与大玉天其他区域格格不入啊，并且这里没有一丝阳光照射进来，因为在他们的头顶上空处，那些黑色乌云可以将阳光给反射出去，仿佛就是屏蔽了外界的一切事物进入其中。这究竟是什么地方？大玉天神君为何要将我们来此处？林动一脸疑惑和不解。牧尘在打量完四周的一切事物后，同样感觉非常的奇怪，神器联盟怎么还有这样的一个隐秘之地？心中的疑惑更甚。我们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就在牧尘说完这句话的时候，在他们的上方处，那里的空间竟然扭曲起来，然后被撕裂出一道空间裂缝，一只巨手便是出现在了空间裂缝中，然后轻轻的一用力，就将那处空间给彻底的撕裂开来，然后一道身影便是出现了林动牧尘的头顶之上。那道身影身穿一袭金色衣袍，衣袍之上还有一身龙图，头戴地冠，双眼细长，竟是天生长着一副笑脸。不过对方的脸上笑容却是给人一种阴森之感，并且手持一柄金色龙形大刀，散发出极其可怕的刀气，浑身上下流动着一道磅礴的金色神元之气，一股可怕的威压直接弥漫至这片天地之间，让林动牧尘二人都无法呼吸。而此人应该就是9域天神阁最顶层的大玉天天龙大神君。5域天林动牧尘见过天龙大神君。被强大的威压笼罩后，二人也是急忙的对着此道身影恭敬行礼。林动牧尘极其肯定，只要对方愿意，就可以用这强大的威压将他们瞬间击杀，就连灵魂都无法逃脱。内心也是感到了震撼，这就是货真价实的高阶天位神或者是巅峰天位神的恐怖存在吗？见到林动牧尘如此的礼貌，脚踩虚空的天龙大神君，那双眼眸散发出一道诡异之色，不过很快又恢复到了正常。你们二位竟然有如此觉悟，果然不愧是拥有祖符和原始法身的修炼者。此前你们前往无量神界，好像也成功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神物。天龙大神君的语气极其平淡，丝毫感觉不出眼前这位是大玉天神君的气势。一般来说，身份地位极高之人都会摆出一副居高临下、目中无人的霸气凛然姿态，可是出现在林动牧尘眼前的这位大玉天神君，竟然没有任何一点架子，然而那笑容无处不在地挂在脸上。天龙大神君夸赞了，我们也是在成为神器联盟中的一员后，才得以有着如此好的资源。林动牧尘恭敬地回道道：“对于眼前这人，就算他们不惧，但也必须要小心谨慎一些，毕竟对方的实力已经远超他们所认知的领域。”说得好，你们二位也不用紧张。这段时间，我发现你们在神器联盟中表现得非常出色，不管是哪一方面，几乎可以碾压同境界的对手。这样强大的天赋强者，就是神器联盟最需要的。天龙大神君在林动牧尘身上打量了一下，然后大笑一声道：“能得到天龙大神君的夸赞，我们十分荣幸。这一次召见我们，是有什么事情吩咐我们做？”林动牧尘也不敢有所怠慢，急忙对着
这位九域天神阁的顶级存在，无比恭敬道。再见的灵动牧尘二人这番表现后，天龙大神君也是极其的满意。看来他们二人很聪明，也很识时务。当即他的眼眸中闪过一道光芒后，再次开口道：既然如此，那么我就将此次召见你们来的目的告诉你们。听到这里，灵动牧尘的心也是顿时加快了一些。让一名如此位高权重之人特意召见自己，恐怕也不是什么小事情。但他们也非常想知道，这一次大玉天神君召见他们的真正原因是什么。